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唉，不用法力，确实有点费劲。姑娘，这绝晓峰岩壁陡峭，据说没人上去过，你何必为难自己呢？因为啊，我要重收覆水。我没听错吧？这姑娘说她要重收覆水。不能用法术。据说这彩虹雨就在这彩色云之中，在经过绝晓峰峰顶的大树时，会有片刻凝结成云。只要将其收集起来，就如同重收覆水一般。但是不久，云朵散去，彩虹雨便会倾盆而下。我这是在哪儿啊？这位姑娘，我做错什么了吗？故障妖女，你自己做什么自己不知道吗？口有点渴，喝点水。哎，喂，你住手！你也要喝？我杀了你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姑娘，我知道我一定做错了什么事情，但是请你告诉我，我一定会负责的。负责？我昨天好不容易登上绝晓峰，我准备利用彩虹雨来覆水重收，结果呢，你这么一只大猴子天上掉下来，把水全都弄洒了。我今天早上好不容易又采集了露水，准备再次覆水重收，你给我把它喝了。就这些？就这些？你还想要什么呀？我懂了，我懂了。就说因为我坏了你的大事，那你说怎么补偿吧？补偿？覆水难收，我好不容易想到办法完成这件事，结果你呢连续给我捣乱。好了，现在我完不成3个难题了，我也得不到紫金宝，你说怎么补偿？什么3个难题？
什么紫青宝剑？肉凡台一直摇吼，你怎么可能知道紫青宝剑的秘密？那你倒是说啊！我大圣无所不能，何况3个难题了。我从小啊就坚信我的意中人是个盖世英雄，有一天他会踏着七色的云彩，身披金甲圣衣来娶我。依我看，这天上天下，盖世英雄只有我一个，还有什么金甲圣衣，我那儿多了去了，我都不稀当穿。你能不能赶紧说那3个难题？连3件难题都不知道，你还好意思说自己是盖世英雄？你不说，怎么知道我不知道？是这样的，玉帝呢得道之时，曾挥动神剑斩断了情丝，这把神剑啊正是紫青宝剑。紫青宝剑呢，因此就通晓了天人魔3界所有的情爱之事。现在啊，插在离恨天吐虚幻境的青梗石上。我只要得到紫青宝剑呢，就可以知道我的意中人在哪里。可是必须要完成3个难题，就是覆水重收、破镜重圆和死而复生，而且不能使用任何法力。哎，总之啊，只要是完成了这3件难题，我就可以知道我的盖世英雄在哪了。等会儿，你说什么？完成这3件难题，我就可以知道我的盖世英雄在哪里。不是这句。 3件难题，覆水重收、破镜重圆和死而复生。也不是这一句。玉帝得道之时啊，曾挥动神。没错，就是这一句。这一句，这句怎么了？这把剑是玉帝老儿的。对呀。所以我帮定你了，只要是能够奚落这个玉帝老儿的事儿，我一定义不容辞。你说的简单，光是覆水重收这一件事情就已经够难了。我好不容易才想到用彩虹雨来完成，结果呢，都被你给搞砸了。现在啊，我都不知道彩虹雨什么时候才能遇到。得到紫青宝剑真的很难啊！重收覆水，交给我吧。 这哪儿啊？我家花果山呢？你家？你家怎么能重收？喂，哎，请你的。谢谢。怎么了？你不喜欢吃这些？你早说呀！花果山物产丰富，什么没有？只有你想不到，没有这儿没有的。我早该想到了，你就是一只猴子，你怎么会明白我说那些呢？好啦，你现在也回家了，我该去做我自己想做的事情了啊。不就是覆水重收吗？有什么难的呀？嗯，跟我来。喂。 好漂亮！你是说这儿可以重收覆水啊？没错。哎，不愧是个傻猴子。这儿呢，瀑布虽然好看，但是紫青宝剑要求的重收覆水呢，不是什么水都可以的。你怎么就知道这是普通的水呢？你看这个瀑布的造型，每天哗哗哗的往下流。 像不像是有人在上面往下倒，每一滴都不会重复，真的是太浪费了。那好，来都来了，怎么也要试一试。等一下，地方呢是没错，但是呢，我们还要再等一等。等什么？来了。 哇，
这就是我跟你说的那位老朋友。我等会儿再跟你正式解释，先办正事。放心吧，他不会有事儿，对吧，小李？哎，我听说天界的龙门呢，每年会在特定的时候开启，这个时候只要越过障碍跳进龙门，就可以变成真正的飞龙。以前我只是听说，没想到是真的。你好啊，小李。你别看他叫小李，他可是在这跳了好几百年。哎呀，大圣，女孩的年龄是不能说的。这一下，知道大圣为什么带我来这儿了。逾越龙门实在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，努力向上的过程里边呢，就算是瀑布急流，也能溅起水花。虽然水花少，但是却很珍贵。这会儿，你知道我说的没假了吧？假是不假，不过小李游一次都已经精疲力尽了。你要是用这种方法呀，挤满1瓶，根本不可能。想要成为龙的可不止我一个哦。现在看你的了。想不到真的完成了，你这个大圣看起来还是有点本事的。废话，我是谁呀？你不仅以貌取人，以貌取猴也是不对。我不是说你不厉害，但是紫青宝剑要求的难题真的太难了。现在光是完成了覆水重收，可是破镜重圆、死而复生，我还一点头绪都没有。你肯定也没办法吧？喂，你干嘛？破镜重圆嘛，先把镜子打碎了再说。什么声音？没事吧，大王？有什么好一惊一乍的？我再能有什么事儿？大王，你有所不知，之前来的那位太白金星说请您去小住几日，您这一走就是好几年。您不在的这段日子里，花果山的猴子们就像一盘散沙，走的走，散的散。对呀，大王，你好不容易才回来，可千万不要再听信他们的，把我们给抛下了。哦，
原来你是被人拐走，一直在外面流浪啊！谁说我被？哎，你们放心，我呢只是来完成任务的，任务做完我就走了。我对这只猴子啊，你们大王啊是一点兴趣都没有的啊！放心，我不拐它。说什么呢？明明是我给天天面子，他们3番4次的来找老子才会上去。别想想没用，有时间瞎想，还不如想想怎么让这镜子复原呢。太好了，大王不走了，他不会离开我们。大王，我有一个办法。要想破镜重圆，有一个方法可以一试啊。侯爷爷，你是有什么办法呀？大王，难道你忘了，我们花果山上除了有你变的那块仙石之外，还有什么吗？你是说，在我们花果山上有一块仙石，正好在10洲3岛的祖脉上，它的高维和24气，它上面的窍孔对应9宫8卦，受着日月精华的滋养。有一天，仙石迸裂，产生一石卵，经风一吹，变成一石猴。那石猴一出世，眼睛里放着2道神光啊！就是我。原来你是个石猴啊！说重点。重点就是伴着石猴的诞生，还有一株野生兰花，可以说是兰花之王啊！它活到现在得有100年哦，不，200、500年啊，都不对，反正是许多年呐。侯爷爷，你的意思是不是这株兰花可能可以帮助我们破镜重圆呢？不能。那兰花虽然不能，可那兰花在开花之前，兰花上分泌一种物质叫兰膏，那兰膏的粘性是极强的。哎，谢谢你啊，老侯爷爷。大王，我还没说完呢。你就不要再说了，您是我这辈子见过最啰嗦的猴了。哎呀，这里真是好啊！各种瑞草、奇花，奇峰异石，树木葱葱郁郁，花果山真是个好地方。哎，可是这孙悟空在何处？有妖气。你们有没有听见什么？可能是风声。山顶的朋友，大家好啊！山顶的朋友，大家好啊！谁呀？又是天上下来的，这回不能再让他们骗大王了。去，你们准备兵器。呀，不要走啊！干什么要害怕呢？我又不是坏人。几位小声！哎呀，你不要走嘛！你慌什么？喂，哎，你好啊！过来，过来。好啊，终于有一个不怕的。你等我一下啊！阿弥陀佛。这位豪兄你好啊，我想问你一下，你知不知道齐天大圣孙悟空在什么地方？你是干什么的？找孙悟空做什么？哎呀，这就是你不对了。明明是我先问你的问题，你可以回答知道或者是不知道，但是你怎么可以反问我一个问题呢？你觉得我说的是不是有点道理呢？
听着是很有道理。哎呀，你果然是一只很聪慧的猴子。那你现在可不可以回答我的问题？你知不知道齐天大圣孙悟空在什么地方啊？你过来，我告诉你。好啊，阿弥陀佛。哎，哎呀，你要送我礼物啊！你真是乖呀。嗯。你们这些年轻的猴子，怎么这么喜欢浪费食物呢？我跟你说，我不还手不是因为我打不过你，我打得过你，我用法术我也觉得不光彩呀。我跟你说，绳子是捆不住我的，水果也伤不了我。哎呀，冷静啊，冷静，听我说。我们今天能够在这里相遇，也是一种缘分了。我们就当是不打不相识。你看，你长得这么帅，不如我们做个朋友。又是你，这什么情况啊？问你们呢，什么情况呀？这位姑娘，此人是齐天大圣孙悟空，他之前在我们店里作威作福，结果签名签的是六耳猕猴。这个我解释过了，我就是为了躲这个姐姐，我才不签我自己名字的呀。你还打伤我们大王，这个孙悟空还趁机偷了我们的镇山之宝。现在我们要拿回我们的镇山之宝。我那是打你们大王吗？我那明明是在给他按摩。你想想。他常年待在那山里面，缺乏锻炼，胖得跟猪一样，功夫不如以前也很正常。而且我真的没有抢。你如果不信，你现在就可以去问问你们家大王，那是他给我的按摩小费。可你还抢了我们的店，我们的店是全镇最好的商铺，我那还来啊？你那个武器我拿去给你保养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强词夺理，强词讲道理，骗子，骗子！对。你说你是齐天大圣？没错呀，如假包换。那你为什么打不过他们？你干嘛？我是齐天大圣，我不能对他们用我的大招，这样天天不会放过我的，对不对？这孙子还干了些什么？他还偷了我们家的鸡，还强迫我和隔壁的大婶撅嘴，他还拿我家的猫和狗交配，说我生个猫整兽啊！够了！这种鸡毛蒜皮小事让我出手。哎，我警告你，别再跟着我。哎，要是按照老侯爷爷说的，我们可以根据兰花王开花前分泌的兰膏来粘合绥靖。但是呢，就是不知道这个兰花王到底什么时候开花，我们能不能赶得上？这个就要看仙子你的运气了。运气不好的话呢，可能30、50年都不会开。要是这个办法真的可以，我就等他个3年、5年、10年的。再说了，就是上百年我也等。看不出来啊，你还挺有毅力。哪里看不出来？我这么聪明、智慧、魅力脱俗的。哎，这个兰花之所以叫兰花王，它有它厉害的地方，不仅在于它年岁悠长，还在于它花开不败，所以你就可以不用等那么久了。哈，你这个大骗子！那花明明是开的，你还骗我？我只是在替紫青宝剑考验一下你而已。那请问紫青宝剑对我的回答满意吗？非常满意。走，采花去。这就是兰膏。等等吧，让兰膏发挥一下它的作用。等找到紫青宝剑，找到你一生所爱的人，打算跟他干什么？我想，
我想跟他去最美的地方，看最美的风景。花果山就很美啊。我会带他来这里的。哇，真的好了！我不是警告过你不要再跟着我吗？我不跟着你，怎么会安全呢？啊？我不跟着你，怎么会安心呢？有什么不安心的？我就是要一直看着你。看着我？你谁派来的？为什么要跟着我？你到底有什么目的？你先别发火，也别生气，你听我说，因为我喜欢你。所以我一直尾随你，但是我却找不到接近你的办法，于是我就到处捣乱，目的就是为了引起你对我的注意。我知道这样做很唐突，我本来一辈子都不想告诉你的，但是没办法，我已经来不及了。现在如果你想杀了我的话，那正好。这样我的心就不会那么痛。这兰花王一点用都没有，真的是太生气了！亏我跟他做了这么久的邻居，我现在就要把他拔了。哎，没事儿的。虽然啊这期望很高，可是我也不是没做好失败的准备啊。而且我们这是第一次尝试嘛，失败了也不奇怪啊。不然那么容易完成的话，哪能算得上是难题啊？你看看你那个失望的眼神，你怎么比我还要难受？哎，放心啦，这一点小的打击啊，对我来说算不上什么，只会让我更努力、更坚强。大王，不好了！大王，不好了！什么事儿？我们抓了一个。我兄弟找我有点事儿，我先跟他去计划一下。走。大王，你怎么不告诉紫霞仙子，让她一起来帮忙啊？什么情况都没搞清楚，帮什么忙？你现在赶紧告诉我什么事儿啊？就是我们捉住一个从天上下来的神仙，站在云上边，咻，这样下来的。是玉帝派来的天兵天将？不知道，他就一个人下来就问大王你人在哪儿？我们当然不能说了，所以就出手把他抓了。你当我傻呀？神仙怎么可能那么容易就让你们给抓了？大王，我可没撒谎啊！为了以防万一，我们在这里设了好几层的陷阱呢。谁知道后边的还没用上呢，他就被抓了。这么说，他还挺弱的，这么容易就被你们抓了？大王有所不知啊，这个神仙虽然一副弱鸡的样子，可是兄弟们都快要被他逼疯了。逼疯？为什么呀？捉住他以后，我们就把他关在牢房里审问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跟你说过了，我是如来座下第二弟子，我叫金蝉子。这是什么地方啊？现在是我们审问你，你凭什么提问题？
哎呀，这位豪兄啊，你这样说呢就不对的了。刚才我已经回答了你的问题了，现在呢是我提问的时间呢。我提问的时间你不让我问问题呢，就是你不对了。人和豪之间呢也是讲究互爱互信的，如果没有互爱互信的话呢，就不公平了。不公平，大家都不开心了，不开心了，生活里面就会出现很多不愉快的小插曲了。比如说，现在你想问我问题呢，我就不是很愿意回答你了。为什么我好想揍他呀？你都打了我了，那你可不可以告诉我这里是什么地方？告诉他，这儿是花果山牢房。牢房，我来花果山呢，是要找齐天大圣，跟他聊下天。我是来做客的，你们怎么可以把客人带到牢房来？这就是你们花果山豪子的待客之道，是不是？我们已经回答你的问题了，现在轮到我们了。没轮到你呀，我还没有说完呢，你怎么这样呢？啊！要听人把话说完，这个也是做豪子的一个最起码的礼仪呀。我们为什么要说这个礼仪？哎呀，你们知不知道？所以呢，你们就分不清楚什么是客人，什么是敌人，什么是客房，什么是牢房。为什么他讲话你当家？哎，醒醒！我刚刚怎么了？你怎么突然间我这么恨你呢？这个人很危险呢，咱们不能再听他多说一句了。那怎么办呢？把老猴请过来。啰嗦，爱讲道理，谁还能讲得过老猴啊？老猴，这个人要挑战你道理之王的位置，我们不服，可是又说不过他。好说，好说。大王，我们只提了一个问题，之后他却提了一堆的问题呀。他真的只是说话，没有动手，没有用法力吗？没有，但说真的，与其听他唠叨，那还不如打一架来得痛快呢。这么想被打，要不要来一下？大王，我只是表达一下我郁闷、憋屈的心情。看来这个金蝉子真的是跟天平上那些只会打的天兵天将有所不同。不过既然老猴现在已经出马，我想应该已经摆平了吧。原来是个年轻人呐！阿弥陀佛！这么多年来，我博览群书，通晓世事，我懂的道理比你睁眼的次数还要多呀。这位老先生啊，其实呢，我对您的这个见解呢，还是有一点点意见的。我觉得一个人呢，懂得道理的多与少呢，不能够根据他的年龄，还有他读了多少书来判断的。因为呢，这是天然不公派的了。虽然没有过多说，你知道什么可为？为什么会知道我眨了几次眼睛呢？大王，快去看看老猴吧，老猴都死了。大王，老猴都死了。哇，诶，这位小兄弟，我们未曾见过，你长得也是很有个性啊。
都说你很啰嗦，果然开口不反呢。哎呀，你看啊，他们肯定是在背后说我的坏话了。有什么事情不能当面说呢？当面说出来多好啊，又没有误会。你呀，不要听他们乱讲，要相信自己的眼睛啊，用自己的手去感受一下别人的心。我不想感受，请吧。等一下，看你的站姿这么霸气，难道你就是齐天大圣？哎呀，你真的是齐天大圣啊！好开心呀！我终于见到你。我跟你说啊，我呢是如来的座下第二弟子，我叫金蝉子啊。我代表了天庭呢，要过来跟你聊一下。聊一聊？难道你不是来抓我的吗？哎呀，不要说抓那么难听了，我只不过握了一下你的手而已，看我多有诚意。除非你打败我，我就跟你走。哎呀，你们这些年轻人呢，怎么这么喜欢打架呢？打来打去，打打杀杀，又会流血，又会变丑，还会痛，冤冤相报何时了啊？哎，不如这样啊，我带你回天庭，我介绍如来给你认识。我住口！哎，你这个好只是脾气这么大的，吓死人了！凶我干什么？你走不走？我不走。行，你不走，老孙俺走。等等，可不可以给我点吃的？我好饿。你信不信我打死你啊？如果打死我你就去见玉帝的话，那你就打死我吧。你打不死我，我不走。我不吃肉啊！想什么呢？嗯，哎，上次没聊完啊，咱们继续聊聊啊！啊？哦，哎呀，常常，我说你这个人太没有情趣了，我都对你双臂动了，这个时候你该娇羞低头才对呀。我们再来一遍，来。就算是时光倒流，我也不会配合你的。那如果我真能让时光倒流？听说过月光宝盒吗？少来搞推销啊！这兔子掉毛的事儿我还没给你算账。哎呀，这笔账咱们可以慢慢算，但是你要是错过了月光宝盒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那可是观音大士的前世三公主妙善独立设计的孤品，偏偏我是猪啊！说来听听。月光宝盒是妙善为了救自己的爱人所炼化的宝物，它最奇妙的地方就在于可以让人穿梭时空，回到过去，飞向未来。然后呢？然后妙善经如来点化，历经千世轮回，最终修炼成看透世间一切苦恶的观世音菩萨。月光宝盒一度流落人间，引得世人争抢。问世间谁不曾有执念和遗憾？人人都想通过月光宝盒改变过去，奈何世间万事万物皆有因果，妄自更改，必定天下大乱。未免世人一错再错，观音决定寻回月光宝盒，并欲将其毁灭。怎么样？我渊博的样子是不是很帅？哎，你干嘛呀？你去哪儿啊？抢救月光宝盒。不是，你等我会儿。
我终于找到你了，快走吧。为什么要走？我发现啊，你这个花果山啊，奇花异草，什么都有。就算找不到蓝花王，说不定还有红花王、绿花王。我们在这儿多待2天，然后呢，说不定能找到其他的办法。我们还是走吧，其他地方说不定也有红花王和绿花王。其他地方的红花王和绿花王，那也不是这儿的红花王和绿花王呀。你不走，我走。喂，你昨天走了以后就很奇怪，你是不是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没有，只是这几块镜子放在我这实在是渣呀。我只是想尽快的完成而已。你昨天晚上干嘛了？我什么都没做，除了我呢是如来的座下第2弟子，我叫金蝉子，我代表了天庭呢，过来跟你聊一下。难道这个金蝉子真的非同一般？你说什么？不行，我还要再确认一下。哎，你又不走了？哇！我就知道你肯定不是一只绝情的好纸。我看你呢，算是个不错的神仙，所以我有几句话想要跟你讲。你说。我喝了玉帝老儿的酒，打了他所有的天兵天将，我还放话说要坐他的位置，所以，我现在跟天庭的关系呢，那就像这面镜子一样，破镜无法重圆。你叫什么来着？我是如来座下第2弟子，我叫金蝉子。金蝉子，如果你能够让这个破镜重圆的话，我就跟你回天庭负荆请罪。但是，我觉得这一定是不可能的。你是不是也觉得不可能啊？是不是？我让破镜重圆了，你就会去天庭负荆请罪啊？当然，一定。但我就觉得，你这个牛吹的有点大了。牛吹了大不大，要吹过才知道。为什么你就会破了呢？是不是拿你的人不小心得了什么怪病，手容易抖啊？是不是吃的不好啊？然后就把你丢在地上了？哎呀，你也是很可怜呐。作为一个镜子破了，也是很让人心碎耶。你看你照出来脸都有2个。这是对呀，这就是对，不对也对。突然又觉得那不对呀，那就不对，对也不对。如果这宝是想要啊，偏又不要，不要又要。如果这装备不想要啊，偏偏又要，要是不要，天上一只猴。地上一头牛，是猴大那牛，还是牛撞猴？天上那只猴，横上那头牛，是猴大那牛，还是牛撞猴？如果你觉得你很牛啊，你就很牛，不牛也牛。如果你觉得你不牛啊，那就别说，低调不错。
悟空，你看。你真的做到了，我真的是大心眼儿佩服。阿弥陀佛，有话好好说，站起来再说。悟空，我们纠结镜子的事情已经纠结了好多天了，都没有好好的聊过天，不如我们聊一聊。等我安定好我的小弟弟，我自然会上天庭。啊，你用的时间是不是很长？很长的话，不如我等你。不用等。你出来这么久，如来一定很担心你吧？你说的也很有道理。哎呀，没想到你都考虑到这一点了，悟空啊，你果然是开悟了，都会为他人考虑了，我真的很欣慰。哎，那没办法呀，是不是？谁让你教的？那我在天庭等你啊！再见。再见。紫霞，你快来看，破镜重圆了。只要完成起死回生的考验，紫金宝剑就是我的了。到时候我就能跟我意中人幸福的生活在一起。我还是觉得一个人更幸福一些。除了喝酒吃套，你还懂什么呀？算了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哦，花虽然落了，可是没有死啊，它只是把生命传递给了果实，所以不能算是死而复生。正确。啊，那怎么办啊？去镇里看看吧。这儿这么生机勃勃的，上哪去找起死回生的机会？哎，大婶，这镇上有死人吗？如果你不马上离开我的视线，很快就会有死人了。哦，你看这个，这个怎么样？来，我给你戴啊。你看，脱。这个套进去了。要不就这个。这个颜色不太好。我说你们女人是不是除了买就是买？花钱哪有谈恋爱好玩？你不觉得他们很幸福吗？走累了吧？我觉得吧，那男的眼光就跟那女的身材一模一样。放过我吧！放过我吧！验了气的病人，我也回天乏术啊！放过我吧！夫人来了！大夫来了！哎呀，大夫，快！大夫，你可一定要救救我家宝宝，他可是我们全家的心肝肝呀！放心，我师傅是当代扁鹊，在世华佗，一定能够妙手回春的。不过现在还得请各位先回避一下，好吧？不要打扰到我师傅思考。
好吧，李夫人，回避一下，回避一下。哦，快来，福夫人回避一下。怎么样啊？已经死透了。不是说不能施法吗？我施法都没把握能救活他，只能先试一试。行，那你施法，外面我来应付。哎呀，大夫，我家宝宝怎么样了？在干嘛？你们到底行不行啊？不要急，不要闹。我师傅啊，医术好，保准救回你家宝宝。可是你看啊，你一吵，他一闹，气氛全都破坏掉，你家宝宝可要死翘翘了。哎呦，李夫人！哎呦，夫人！好了没有啊？没有啊，再帮我顶一会儿。夫人，您没事吧？哎呦，夫人，哎呀，我家宝宝怎么样了？是不是不行了呀？这位大妈，你看啊，这前后后啊，过了才不到半炷香的时间，你未免有点太心急了吧？我知道啊，这等待的时间总是如此的漫长，不如我们先聊聊别的，转移一下注意力嘛。比如你喜欢的颜色是什么？你喜欢吃什么？你喜欢的歌星是谁嘛？粉丝，我报仇，仙女48人团。哎呦，看不出来，李夫人您还是很有少女心的嘛。这些都是我家宝宝最喜欢的。夫人，这是我家宝宝给我画的肖像。我在我家宝宝心里是最美的，其实我也没有那么漂亮，是不是啊？还有，完了没啊？不行啊，这个家伙太肥了。哎，你看呀，你看，这是我家宝宝的宝贝。这是脐带吧？这是他的皮，太长了，我给他剪掉了。哎呦，夫人，我替你搭把手啊。我受不了，走。我不想那么轻易放弃。那咱们何必在这儿死磕呢？外面有大把的机会，还没等你救活这个死胖子，我已经被他妈念死了。我的法术都无法让他起死回生，那别的就更没办法了。那就算了呀，找真心人真的对你那么重要吗？小师傅，我家宝宝醒了没有？我还有话跟你说呢，小师傅。小师傅，这个死女人简直比金蝉子还要烦。算了，如果放弃的话，就代表我向玉帝老儿那个家伙认输。是不是？我问你呢，起来！啊！你们什么人？你们谁呀？滚！滚！哪来的神经病啊！滚走！别走！滚！神经病！都怪你！你桃子师太多脑子长毛了吧？想出这么烂的法子！至少我们排除了一种方式。也走吧。到了。这儿就是观音的道场紫竹林。哎，仙童，天蓬元帅，嫦娥仙子。
观音最近下凡到人间普度众生，不知2日前来，有失远迎。哎呀，没事没事，不要客气啊。这个由于近来呢天庭雾霾严重，加上仙子呢在玉帝的寿宴上被孙悟空糟蹋了仙酒，心情不爽，我陪他到处走走，路过此地，顺便过来看看。你忙你的，你忙你的，去。啊，那2位请自便吧。哎呀，真乖。仙子何以在此圣境做出如此鸡鸣狗盗之事？你也知道这是圣境，何必出言不公？不准走！哈，嘿，哈，啊！哈，哈！就还你啊！我也是没有想到，神乎其神的月光宝盒原来这么不起眼儿。尝尝。赶快打开试试，好让时光倒流。我一定会赶在那个弼马温出现之前保护好你的仙酒的，也好让我们重新开始。我和你的故事，重复多少遍都不会嫌多。我先走了，我还有点事儿，过2天天天见吧。3天后我去月宫一定要见到你。你们2个疯子，能不能别当我做生意啊？实在不行，你往里头吹口气。闭嘴！这可是我费了半天劲才刮的鱼鳞。大哥，只要这条鱼能够死而复生，只要我们的任务能够完成，你这条鱼一定能卖个好价钱，知道吗？这叫什么？双赢啊！那这条鱼要是活不了了，被你们玩了这么长时间，这钱谁来付？瞎说什么呢？瞎说！什么就叫救不活了？快点什么？再使点劲儿！还我宝盒！别跑！你快
快点，管人家干什么？什么时候？死心眼的臭小子，真是个小年纪。你把宝贝还我，我自然不会纠缠。多事，用完了自然就会还你的。观音大士大慈大悲，根本不会计较。既然有借有还，就光明正大一点。偷偷摸摸，我岂能饶你？这一对贼公贼婆还真不要脸！哎，我警告你啊，说我可以，不可以说我的长长。不要逼我啊！我不对小孩子动手的。小朋友不可以这么淘气啊！月光宝盒。我警告过他了。人你也救不了，死鱼你也无能为力。咱们再这样下去的话，可真的不是办法。怪我了。你有没有人性啊你？人家现在都成这个样了，你还这么兴奋？你这样跟黑白无常有什么两样？哪有兴奋？这是观音大师座下童子，大圣，我们一定得救他。观音家的小孩到处乱跑啊，还跑出来混社会，啊？挨揍了吧？我快不行了，这个月光宝盒，你拿好，免得他落入贼人之手。哎，观音这是怎么了？就这么个破盒子，还当宝了呀？给你。哎，这可不是一般的盒子，这是月光宝盒。等天黑了，月亮升起，打开宝盒，在月光下，我念般若波罗蜜，便可以穿越时空，回到过去。你没事吧？你千万不能睡，我们一定会救你的。大圣，你快背着他呀！你们别管我，拿好宝盒，快走！坏人马上就要来了！你别，怎么办？我根本救不活他！大圣，有了！大圣，你这个样子的话，你自己也撑不住啊！先救活小童子，等月亮一出来，再拿月光宝盒救活不就行了？谁能阻挡？无形山压住锋芒，惊涛吹收复了狂，我依然
棋子一回事。你做到了。你一定不能死！你等我，我救你。般若波罗蜜，还给我！什么你的？这个是观音大师的宝贝，知道哪儿偷哪儿。人命！啊不，头命关天！你快还给我！不给！观音大师，天蓬，你与嫦娥盗我宝物，伤我童子，如今又在此与人争斗。你若将宝盒归还于我，我便不再计较；否则，玉帝的惩罚，你也是知道的。天蓬一时糊涂，还请观音原谅。般若波罗蜜！你们两个疯子！能不能别当我做生意啊？实在不行，你往里头吹口气。闭嘴！这可是我费了半天劲才刮的鱼鳞。大哥，我告诉你，只要这条鱼能够死而复生，只要我们的任务能够完成，你这条鱼一定能卖个好价钱，知道吗？这叫什么？双赢啊！那这条鱼要是活不了了，被你们玩了这么长时间，这钱谁来付？瞎说什么呢？什么就叫救不活了？快点什么？再使点劲儿！别急，不是让你先走吗？我是那种男人吗？地球很危险的。有什么危险的？你这是为我好事啊！童子已经发现了你的行踪，应该很快就会赶到。我在妙仙湖等你。保护好月光宝盒。人你也救不了，死鱼你也无能为力。咱们再这样下去的话，可真的不是办法。怪我了。我说你有没有点人性啊？人家都已经成这个样了，你还这么兴奋？你这样跟黑白无常有什么两样？这个人好像没死哎，大圣，起死回生我们做不到，总不能见死不救吧？帮帮我呀！天蓬元帅。你是自下仙子吧？我已经这么红了吗？我自知伤重将死，你不必费心救我。你的一片好心已经让我很感动了。
知道怎么起死回生？去庙献火，找嫦娥仙子，她会帮你。一定要把嫦娥姐姐带来啊！只要她使用了月光宝盒，这样她就能达成心愿，我也可以起死回生。我怎么这么聪明啊？太佩服我自己了！大圣，你在这里照顾好天蓬元帅，我去找嫦娥姑娘。你不会是在这骗紫霞姑娘吧？我告诉你，这姑娘可是个缺心眼儿，别人说什么她都会信。但是，如果你敢骗她的话，我饶不了你。这么久了还不回来，你可千万别死那么快。你一定要活过来，可千万不能浪费了本大圣的血啊！谁叫我天下无双，乾坤八卦又怎样？就算是地下天堂，谁能阻挡？无形山压住锋芒，金刚锤收复了狂，我依然还是最强。电视我光，也都信着武将。凭什么天上有资格把世间划分三角，九流之责？嫦娥姐姐，听天蓬元帅说你能帮我起死回生，是真的吗？太好了。不过我还是有点担心天蓬元帅，我们快点走吧。啊，走，快！太好了，看来一切都按计划进行。你醒了！你醒了！哎，没事吧？起死回生，我做到了！这么说，这丫头已经完成紫青宝剑的所有任务了。大圣，大圣，你怎么了？啊，你醒醒，大圣！喂，大圣，你醒醒啊！啊，大圣，你醒醒啊！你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大圣，你快醒醒，你快醒醒啊！嫦娥姐姐，你告诉我起死回生的办法吧，你救救大圣吧。嫦娥，你与天蓬盗我宝物，若现在将宝物归还于我，我便不再计较；否则，玉帝的惩罚，你也是知道的。我有钥匙，用完就会还你。知错不改，执迷不悟。阿弥陀佛。快走！孙悟空，
欢迎大师。哎呀，好困啊！哎呀，你别困了，走吧，走走走。月光宝盒，谁丢的？管他谁丢的，既然是宝盒，谁捡了算谁。好吧，嘿嘿，遇到主人我就还给他。3重考验就这么完成了，还有点不太真实。我现在最真实的感受，那就是饿呀。走吧，请你吃大餐。你是想吃苹果还是想吃香蕉啊？我花果山要什么有什么，不占你这个便宜。而且我已经多日没有回去看我的猴子猴孙了。你不是要找紫青宝剑吗？这一路谢谢你。谢什么呀？只要能羞辱玉皇大帝的事儿，我奉陪到底。走了，保重。孙悟空刚和紫霞告别，回了花果山，怎么转头又来到紫霞姐姐青霞的地方？这种一脚踩2船的行为，简直是渣男必备行为。当然，还有另一个解释，那就是你们看到了假孙悟空。还记得那只打着齐天大圣孙悟空名号四处惹是生非，还赖在青霞姐姐身边不走的6耳猕猴吗？对喽，就是他了。这几个谁呀？你看他们那丧那样啊，不就是马杀鸡之后那些不给钱的人吗？就是拦着。区区妖怪，还想拦我？这位姑娘，我与你无冤无仇，我只要这头，麻烦你不要插手。你这么说我就算了。你瞧不起这位姑娘？你以为她只是个女流之辈？你以为你们几个能跟我打个平手，再加上个女的就胜势不武了，是不是呀？青霞，我告诉你，我平常一向特别的尊重你，但是我最受不了就是他们这种有性别歧视的玩意儿。虽然我们现在在一起，但是你千万不要插手我的事，就算被天庭知道，我也在所不惜。今天必须要收拾这几个玩意儿。往上！你先歇会儿，臭妖怪竟然敢侮辱我，找死！你上来。孙悟空，你作恶乌龟，让那个女子在前面一站，给我出来！啊！你别听他们忽悠，他们就是在侮辱你。我告诉你，每一个成功的女人背后都会有一个默默付出的男人，那个人就是我。这些玩意儿最贵的就是分际，你放心，有我在你的背后保护你，一定不会有事的。你就安静上，把他们都给干死。什么？李先生？早知道你厉害，当然要准备完全了。哎！
出来了，你还在这里炫？快点告诉我，我的真心人到底是谁？天机不可泄露。那，这可是你逼我的啊！三味真火里我都练过，这小火苗没用的。千年玄冰也冻不住我。哼！大佬得了交替，你可要照顾好你自己了。好了，我说，谁能把我从剑鞘里拔出来，谁就是你的真心人。方法都告诉你了，来。喂，方法都告诉你了，你要干嘛呀？去找我的真心人喽！跟我走。我不要！孙悟空正在伺机作乱，我去把这个妖猴拿下。是。佛祖啊，我呢已经跟孙悟空聊过了，跟他讲了一些因果报应，也很认真地回答了他所有的问题。经过了3天3夜之后啊，他终于顿悟了，自己已经主动去天庭服罪了。金蝉子，你尚未开悟，性情慵懒，又如此的蠢，还淳朴。你几时才能悟道晋升啊？佛祖啊，你又说一些弟子听不懂的话了，弟子愚钝了，你可不可以说得清楚明了一点呢？你说明了呢，我就明了；我明了呢，大家就肯定明了；大家明了呢，这2个小朋友也就明了，连他们都明了了。哎，过来。自己看。我说，玉皇大帝老儿斗不过，就找个臭和尚来打。我说我会回天庭请罪，他还真信了，真的是脑子不太伶俐。孙悟空，你触犯天条却不知悔改，你利用金蝉子心善加以欺骗。我本有心助你改邪归正，但没想到已经如此冥顽不灵。你们这些佛啊禅啊，能不能说点人话？不要老是唧唧歪歪，唧唧歪歪，跟个苍蝇一样。要么你们就找个厉害的出来跟我干一下，要么就立马滚回你们的天庭，别再来烦我。孙悟空，我佛慈悲，若你肯一心向善，我愿给你一条生路；若你执迷不悟，胡作非为，叫你不要唧唧歪歪，你听不懂啊！孙悟空，我再给你1日时间，若你仍坚持如此，我便做那个应战之人。你若赢了，我定教玉帝让位于你；你若输了，灰飞烟灭，永世无常。孙悟空，这一共就2个人，你不用每句话开头都要叫我。好，明天见。
就为了这么个玩意儿，费这么半天劲儿。哎呀，这个不是破玩意儿，这是能找到我真心人的宝剑。是一把剑而已，怎么找真心人啊？就是糊弄你们这样的小女孩。哼，紫青宝剑告诉我，能拔出这把剑的人就是我的。真心人。情人离去，永远不回来。那好吧，等我办完事儿了，我就一起陪你去找真心人。你这是？男人的事儿，女人少管。那等你忙完了，去青明湖找我。等你啊！在白云外，我等你。被爱在世上。这个名号，孙悟空。我今天要让你输得心服口服。听说你猖狂粗野，屡犯天规，要夺玉帝尊位是吗？常言道，皇帝轮流坐，明年到我家，你赶紧让玉帝老儿把位置给我让出来。你这猴精，有何本领敢占天宫圣境？我本领大了去了，懒得跟你讲。眼见而实，耳听为虚。听说你的筋斗云翻得很远，我不信。不信？不信我打给你看。哎，且慢，我们打个赌。如果你一个筋斗云能翻出我的手掌心，我就让玉帝搬走，你去天宫里住。要是翻不出，就要接受天罚，你敢不敢赌？好啊，说话算数。不过，你能做得了玉帝的主？做的。行，不许反。一言为定。老头儿，你可看好了，俺老孙走了。
天尽头也不过如此，放了5根大破柱子，也不知道是干什么，还没有花果山的竹子好看。老头儿，我这一去一回也没有多久，你看起来老了不少。我已经到了天尽头，赶紧让玉帝老让出位置吧。孙悟空，你所谓的天尽头，可惜只不过是我的手指头。有2下子，咱们认真比一下。孙悟空，我们定下规矩，愿赌服输，一句失败就当飞灰烟灭，永世不得超生。谁叫我天下无双，乾坤大化又怎样？就算是地下天罡，谁能阻挡？五行山压住锋芒，金汤水收服了狂，我依然还是最强，电视火光，一路行者无主啊，手下留好啊！不要！金蝉子，你干什么？走开！不走啊！呀，佛祖啊，这个呢，就是你不对了。为什么呢？虽然说他想要做玉皇大帝，但是他不是还没做吗？这只是他的一个构想而已呀。你又没有证据证明他一定会去做这件事情，对不对？不如这样啊，你等他真的做了玉皇大帝之后，你再罚他也不迟啊。你觉得我说的有没有道理？哎，金蝉子，你始终都是如此心软。也罢，这也是你们的一段缘分。究竟如何处置，你自己与玉帝商量吧。阿弥陀佛。哎呀，你不要用这种态度来对我啊！我是来帮你的。虽然呢，我暂时从如来佛祖的手里把你拿了下来，但是啊，这不是长久之计，不如你还是跟我回去见玉帝，跟他好好聊一聊啊，聊一聊。聊我什么时候坐在玉皇大帝的位置上？越来越幽默了呀！不要生气啊！来，走啊，乖了，听话了啊，我不走。哎，这次真的不能由得你了，来，走了，来，走了。休息一下。哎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啊，为大家带来我的伏魔棍法的表演。不愧是我的意中人，我好幸福啊！我苦苦等了你那么久，你在这玩的挺嗨呀！你果然男人没一个好东西。看见。紫霞，救命啊！我就在柴火旁边的空地上，救命啊！哎，不要送礼物了，救命！哎呀！跑都跑得那么帅，我好幸福啊！来陌陌用视频认识我，视频社交就在陌陌。OK。
阿弥陀佛。还不快点给玉帝请安呢？本想借这个机会灭了妖猴，可是你，又是你！玉帝，你先不要生气嘛。世间众生都可以被拯救的，孙悟空也一样。其实都怪我，因为我没有感化得了他，所以呢，他才陷入了现在这般的境地。感化孙悟空呢，是我的任务，也是我的责任。现在人间呀，受魔界所乱，我愿意下凡取得真经，造福人间。你凭什么下凡取经？就你这样的，下凡走不了3里路，就又可以重新投胎了。我不怕。我有孙悟空，他本事很大的，他会保护我。给我死远点！玉帝，取经路上一路艰难险阻，相信一定可以度化孙悟空的。金蝉子所言，字字发自肺腑，一片苦心，令人感动。我认为应该再给这个猴子一次机会，毕竟他才日月精华，从石头里蹦出来，从小没有父母的教导，难免步入歧途。今天既然有人主动承担起教化他的责任，这是好事。好吧，既然众卿家都同意，那朕就再给他一次机会。毕竟，给别人机会，就是给自己机会。来人！带他2人下去，下凡投胎。是。阿弥陀佛。启禀玉帝，妖猴孙悟空引发的乱局已经平定，众天兵天将也纷纷在做心理疏导，以增强他们继续捉拿妖怪的信心。如今就只差您亲自登记天书，以记录金蝉子和孙悟空下凡的日期。是急，快给朕呈上天书。是。玉帝，菩提老祖知道您在寿宴上被那妖猴扫了兴，特意为您自制了一封心墨，为您宽心。菩提果然有心，他也是希望您能偶尔扫扫他身上的晦气。据说他现在喝酒都能误喝成泻药。世间万物有因果，朕知道了，找个时间替他加些运气就是了。不过，我要先把这个孙悟空给处置。怎么回事？玉帝，怎么了？没事，没事。啊！糟了，晚了500年。太白金星，朕考考你，这天书之上名字下边点一个点儿，是何意啊？这个玉帝考不住下官的，意思就是此人魂飞魄散，永不超生，就真的死了。你去把菩提给我找来，朕有事要跟他商量。是。
间万物有因果，也怪不得朕了。怎么会这样？各位仙家呀，朕已经尽力了，有什么好事坏事，你们就一切随缘吧。这天书落笔不得悔改，这是朕当年定下的规矩。我当年真是太糊涂了，我怎么给自己挖了这么大一个坑啊？臣叩见玉帝。你过来，看看你这方墨是怎么回事。应该是最近比较倒霉，所以在制墨汁的时候，把这个千年树胶给混在泉水之中了。现在不是你倒霉，是我倒霉呀！此话怎讲？算了，你赶快去做个占卜。朕预测最近会有些仙家遭遇不测，你提前做个防备也好啊。是。不过玉帝呀，刚才太白金星跟我说，您是要在我的浮萍之中加点运气，是吧？哼，不要得寸进尺。世间万物阴阳平衡，有得有失，我不再给你加点霉气就不错了。下去吧。是。不过是处置一个妖怪，何必您亲自独行？你刚才派人来说，这只妖怪为什么会被处以极刑？他冒充孙悟空祸害人间。冒充孙悟空？他有这么大本事？本事自然不如女人，不过他本是六耳猕猴，乃四猴之一，不入十类，与孙悟空同音同相，再加上一些变化，极难识破。只是前几日孙悟空被抓，这货不知道，才弄巧成拙，被天兵天将发现捉拿。快，带朕进去看看。玉帝，您怎么亲自来了呀？玉帝，我这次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知道错了，你放过我好不好？饶我一次吧，好不好，玉帝啊？新子啊，一会儿可不可以手下留情，删得慢一点？我很怕热，都不想变成烤猴啊！也并不像啊，这是他选择的肉身。你变成猴子给玉帝大大看看。别闹了，玉帝，我千不该万不该冒充那个孙悟空啊！我不知道他当了弼马温，成了神仙还这么作，还大闹天宫。那个是他，不是我。让你变就变，快点！妖猴，快变回来！没事吧？是不是祖义乱真呢？太像了。那杀吗？不。啊？不，我是说不杀不行。而且那个孙悟空欺朕太甚，这要亲自行刑。你们都下去吧。是。玉帝大人，你要干嘛呀？你可不可以先告诉我，让我个心理准备啊？我但求一次，你不要吓我嘛！温柔一点，我真的很怕疼啊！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少废话！不要啊！
不要！哎呀！一会儿你如果敢出声，我一巴掌拍死你！打扫一下吧，已经尸骨无存了。感谢玉帝不杀之恩，我本来以为这一次死定了，没想到是玉帝你亲自救我逃出升天，好想叫你一声哥哥呀！玉帝哥哥大恩大德，六儿永世难忘。你不用拍我马屁，我不是救你，我只是要跟你做个交易。什么交易？想要活命，必须答应我一个条件。哎，紫霞仙子，哎呀，哎，你怎么会到我的清明湖来了？清明湖主避世雅居，隔清闲，让人羡慕啊！哎，今天到此一定有事吧？哎，我就是跟一个朋友啊，明天约在这个地方，先到了而已。哦，看你风尘仆仆，定是连夜兼程，看来是个很重要的朋友。咱们俩就别装了呀，赶紧告诉我，是不是你心上人？这么久没见，湖主你还是这么三八？废话，不三八谁来这儿当湖主啊？哎，告诉你，但凡来这儿的人都有自己的小秘密，你就不要藏着掖着了，快跟我说说。哎呀，没什么小秘密，我啊就是觉得现在春色正好，风景宜人，跟朋友来休个假。哎，让你失望啦！看你一脸甜蜜的样子，还说不是心上人呢？啊，你看你准备的这些桌子、凳子还有花啊，水果还都是桃。那个人喜欢吃桃啊？哎呀，你别问了，你再问我走了。不问，你啊，慢慢等啊，等他来了，我自然就知道了。启禀玉帝，月光宝盒确实是臣偷的。怎么是你？你可知道仙家偷盗乃是重罪？臣知罪。那你为何要偷？又为何前来认罪？月光宝盒引起骚乱，此事难以隐瞒。臣知道，以臣一己之力，难以逃脱天兵天将的追捕。不如回到天庭认罪，还请玉帝网开一面。网开一面？这天条王法岂是能轻易戏谑的？臣不敢，只是臣已认罪，还请玉帝宽恕。也罢，你成仙以来一直安分守己，从未犯错。今天，只要你交出月光宝盒，朕可以小惩大戒，既往不咎。可是臣此时并不知道月光宝盒在哪里。什么？
说你丢了月光宝盒。臣自以为是，弄巧成拙，以为可以使时光倒流。谁想到，非但未能如愿，反而遗失了宝盒。臣罪该万死。朕虽然同情你，但是你的话很难服众啊。臣说的句句属实。启禀玉帝，嫦娥仙子虽然向来安分，但偷去月光宝盒乃是重罪。她虽然认罪，但不交出宝盒，实为知错不改。况且她所说的宝盒丢失难辨真假，就算是真的，也应该寻回宝盒，方为天庭宽恕。臣已经竭力寻找，但无奈一无所获，实在没有办法，才只身返回天庭。那怎么才能证明宝盒是丢了，而不是被你藏起来了呢？